你好，便子姐。你好，这是梨还是水果，还是苹果呢？你说呢？我看着像看这边苹果，但是颜看这色底部像苹果，上面像梨，所以我就不知道是啥水果了。这个叫枣酥红梨，哦，枣酥红梨，对，这是梨，我还第一次见嘞。是不是？在这么大个牧场有多少种水果？咱们农场有180种水果，从5月份到12月份，你随时来，随时可以采摘新鲜的水果。真好。我们这个农场就在山脚下哈，这山叫长山。哦，长山对。当年诗人苏轼呢在此打猎，写首诗老夫聊发少年狂，左牵黄，右青苍。摘个梨比较爽，我摘个梨尝尝哈。来摘这个，尝一下什么味道。哎呀，看见了吗？摘了都可以吃。皮薄，里边特别的水分，特别甜。有机会来我们的永辉农场做客吧。关注小芬姐。